当我要跟女室友表白的时候，前女友却突然出现在我生活里。你在这干什么？找你找半天，电话也不接。找我有事啊？没事啊，我看你不在啊，我就找你啊。哦，没事，我就去小区溜达一会儿，待会儿就上去了。溜达一会儿？嗯。你抽这么多烟，明天嗓子不想要了？没事没事。没事没事，那明天别咳嗽、刷牙还呕。我知道了，我待会儿就上去了，行吧？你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我没事啊。还没事儿，说给我听听。我没事儿，我说什么给你听呢？你肯定有事儿。真没事儿。你不说我就不走了，我陪你。你怎么？俊俊，宇航那追那女孩是我前女友。看出来了。很明显吗？傻子才看不出来。嗯。你前女友怎么了？在这抽这么多烟，想她了？你怎么回事啊？我前女友我就想她了。我就昨天看到他了，我心里面有点不舒服，不行吗？回去吧，这么冷。哎呦，我不回去啊！我，你让我一个人待会儿行不行啊？在下面半天，肯定又冷又饿的吧？你这是干嘛？给你做了面疙瘩。啊、哦，不是。吃一口吧。我不想吃啊。我做的手都烫到了。你不是生气了吗？你给我做饭干嘛？就吃一口。真不吃。你尝一尝。哎呦，